洗头鱼买香辣味道好吃。这个里面包的是粉条子、蔬菜啊，胡萝卜丝、木耳丝、酸菜丝，东北发货，39块9，平时是3根没有活动。你去某猫某东上面去看，让肠其实挺贵的啊，它是蔬菜肠，比较麻烦，因为它外面一层猪肠衣，脆的，里面是粉条子，然后各种糯的，口感很好。今天下单付款成功，每人每单再加2根，到手是5根啊。找几个好吃的咸菜，都买不到好吃的了。你买一下2号链接这个，买一下我这个来。它虽然不是咸菜，但是可以配稀饭配面条，绝子。这包卡卡才100来卡卡，100卡卡左右，没有任何的添加剂，防腐剂，老人小孩孕妈都可以吃。湖南特色，没有甜味没有麻味啊。让肠你收到手需要空气炸锅、微波炉、烤箱。这个的话是直接吃哈，这个鹿茸菇直接吃。鹿茸菇空口吃，不咸。追剧都可以，项链是吧？项链跟那个周大福、周大什么福他们家是一样的，马上有钱，马年嘛，小马加人民币加钱。我这个保质期很长哈，你不用担心你买到什么水货呀那种，我这个质保是10年。哎，我的那个东西呢？算了，找不到了。10年内如果是坏了、烂了、不亮了、断了，都可以换。25号链接，好的，宝宝。对啊，我车这里面有很多种咸菜哈，会掉吗？10年内如果掉色的话，直接给你换。宝，我那个标签在哪里？质保10年，宝宝，25跟你谈，69块9，到手1根，那不是的，到手1条啊，只换不修的那个啥啊。来，纯度 K 金，宝宝，纯度 K 金，贡菜鹿茸菇是4个月，宝宝，4个月。让肠推荐蒜香木耳鸡蛋贡菜火鸡酸菜。让肠推荐蒜香木耳鸡蛋贡菜火鸡酸菜啊。让肠的保质期是6个月，鹿茸菇是4个月。会很轻吗？纯度 K 金的，不会很轻。这个我戴着都不会卡头发，这个我戴着都不会，我洗澡我都不取，我戴了1个月了都不会掉色，我睡觉我都不取，它也不会勒脖子啊。好戴，69，买不了吃亏，买不了上当。买回去告诉你过年，买回去给你的闺蜜她们看，她们说哎呦好好看，哪里买的？2K， 行，我也要，手那里买的1.8K， 行，怒赚1.7K 哈，你们。然后你们在我这里66、69，完了，把我赚的佣金说出来了，66，一单赚怒赚3块钱哈。2包大的宝宝，再加2包小的，到手是4包鹿茸菇。你先吃1包小的，好吃的话3包留下，不好吃3包还给我。很真，这个真的很真，纯度 K 金，掉色呀，只换不修，断了裂了都是啊。这个肠不能蒸啊。质保10年，1号链接，10年内断了、裂了、发黑、不亮都可以换啊，不给你退，只给你换。69给你换新的。你只要有任何那个问题，你直接联系客服就行了，肯定是有的。这个肠啊，就是火鸡味道，这个肠不能蒸哈，微波炉、空气炸锅、烤箱都可以，不要蒸，不要煮。后面有教程，宝宝，妈妈你拿1根糖过来。哪里根呢？哪里？这个后面有教程，你们收到手照着做就行。